先请我们的料理长为我们做一个揭盖。这里面呢是我们准备已经使用慢火炭焙好的我们的烧鸭，那非常它的表皮呢非常的酥脆哈。我们先经过炭火的慢焙之后呢，再去用迅速的高温来炸过，让它的肉汁完全都锁在里面。那为什么要称之为粉火呢？就是邀请我们的小姐今天有准备了2种的香草。 这边呢，一个是百里香，一个是迷迭香，邀请您选择其中的一种来为我们增添今天的风味，好吗？小姐比较喜欢哪一种呢？迷迭香吗？那请将迷迭香直接递给我们的料理长就可以喽。那今天我们现场的嘉宾所为我们选择的香草是迷迭香，我们将迷迭香大把的放在我们这个烧鸭的上方。 稍后呢将会做一个点火的动作，那请我们前排的贵宾稍微小心一点，往后退一步喽。 我们现在所淋下去的是我们的特选的高粱酒，然后并且在现场做这样的点火，让这个高粱酒燃烧产生的香气呢，与我们的香草相做结合，可以与我们的这个烤鸭呢再增添一番非常重要的酒气的香味。稍后在它燃烧完毕之后呢，就可以看到我们烧鸭表皮上面的香味，它是非常的迷人。 而这一道料理呢，是我们的师傅，我们源自于9中宫崎的炭火烧，再搭配我们师傅的巧思呢，所研想出来的这一道非常特别的料理。稍后在火焰完全熄灭之后呢，我们师傅将会在现场呢，我们片这个现烤的鸭肉之后，我们旁边还准备了这样的类似烧饼的面包。 那会将这个呢，我们烤得非常酥脆的我们这个鸭肉，带有肉汁的鸭肉夹进我们的派包里面，就完成我们今天晚上的展演料理喽。要拍手吗？稍后一下，我们给师傅这边看到我们师傅精湛的手艺之后，我们再为他鼓掌，可以吗？好，我们现在在燃烧完全煮的鸭肉之后呢，我们师傅马上用迅速利落的刀工后。 将上面的香草微微的剥开之后，将靠近骨头的部分先做一个去除之后，将我们的肉质的部分呢，迅速一片一片的切下来。我们所片下来的鸭肉上面的油脂非常的丰厚，这也是我们秋季这个我们的鸭肉这个派包非常大的一个卖点之一哦。 我们这边的话，我们先从我们前面刚刚为我们协助的嘉宾先帮我们拿第一份，可以吗？然后稍后的话，帮我们一个排队的顺序都可以领取得到，马上就帮你们准备了，真的不好意思哈。这边的话，帮我这边我们黄色衣服后面继续。